大家好，欢迎来到加密不倒翁频道，我是 Andy 哥。本频道是专注于加密货币市场分析的频道。加密货币是高风险投资，在做出任何投资决定前，应做好各种适当之研究及调查。现在是台北时间，也是北京时间，2023年1月11日星期三晚上9点。上两集 Andy 哥提到要给各位介绍一个查询数据网站，查询的内容是加密货币筹码解锁的情况。今天就给各位补上。这个网站不但可以查询各币种目前锁仓情况，还可以查询未来解锁的数量跟百分比等等数据。在介绍之前，麻烦各位看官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视频点个赞，还没订阅的请点击订阅并打开小铃铛。介绍工具之前，安迪哥想先简单讲解一下在币圈这些数据的重要性。如果不知道数据的基础逻辑，也就没办法利用数据来做出分析。如果各位有炒股，那一定知道筹码面的重要性，特别是大户机构的买卖交易、持仓数量、持仓成本等等这些数据。但是在股市，这些数据往往不是那么及时或是完整公开，但是在加密货币的市场，这些就算是相对透明，除非是在中心化交易所，有些数据就没办法完全透明，我们大概只能透过链上数据查询到有多少筹码进入了中心化交易所的钱包。具体在中心化交易所做什么交易，就要看交易所是否愿意公布。今天介绍的第一款工具，主要不是针对交易数据分析，而是筹码结构跟未来即将的变动。安迪哥认为这算是个相对领先的指标。试想，如果你是投资机构，早期投入一个项目100万美金，项目方给了你10%的币，并且约定1年后分批解锁。假设目前10%的币还有500万市值，现在处于熊市，未来币价可能在下探，那你会不会抛售手上的筹码？我想答案应该是肯定的，所以币价就会持续走低，因为总流通量一直增加，币价持续走低是不可避免的情况。知道这逻辑之后，我们在使用这个工具就会知道要如何筛选，跟应该避开哪些币种。接下来我们打开网站的首页，就会看到目前热门币种这些币的锁仓占比、固定每天解锁的数量、近期较大解锁的数量及百分比。一旦解锁就等于对该币种的流通量增加。大家可能觉得大部分都只增加不到1%的流通量，那不会有太大的影响吧？其实我们要看的是目前流通量跟解锁流通量的对比。我们这边拿 App 的这款币来解说，这款算是这阵子推出较有热度的币种，也被一些机构追捧。我们暂且不讨论这个公链到底功能跟技术的好坏，只单纯就筹码面来讨论。在几小时后它将解锁0.5%，目前已流通的比例是13.91%，所以算出来是增加了目前市场上已流通总量的3.6%，相当于价值2380万美金价值的币进入市场可以自由买卖。我们看一下目前币安交易所 Apt 的交易量，近9日平均成交量大约900多万。如果这些币解锁，市场可能要花好几天才能消化得掉。这个工具可以清楚知道一些热门币种近期解锁状态，对于喜欢抄底山寨币的小伙伴，是个必须知道的工具。对于喜欢交易山寨币的小伙伴，更是需要了解你操作的币种的筹码动态。目前首页近期解锁较大的热门币种有 Apt、Gal、Bit、Ape、DideX、IMX、GMT、Sand、UP 等等。这还能查到 MT、GOX 俗称门头沟交易所赔偿用户的发放比特币数据，总共要释出16万多个比特币，这也非常值得关注。市场上一下多出16万个比特币，一定也会造成不小的抛压。还有一些是每日定额解锁的币，大家应该都要知道这些情况。有些人一定纳闷，为什么买的币都不会涨？看完本集之后就知道了，因为流通筹码越来越多，市场上的美元越来越少，当然就缺乏拉升的动力。赶紧关注安迪哥的加密不倒翁频道，会有更多实用的工具陆续介绍给大家。下方说明栏有这个网站的连结，大家可以加入书签，方便日后查看。也有安迪哥推荐的交易所注册链接，都有最高的手续费返回，还有注册就有最高的赠金活动。欢迎大家使用，也是对本频道最佳的支持。本期先更新到这里，希望看到这边的小伙伴能给
安迪哥点赞、留言、加关注，各位的支持是我前进的动力。让我们一起在币圈努力当个不倒翁。